机场第二航厦在3月11号晚间大跳电，导致行李转盘区、地下美食街等区域都漆黑一片。因为紧急启动的柴油发电机，还有大量浓烟窜出，让旅客呢一度以为是失火了。事后桃机解释，跳电是因为主变电站的回路跳脱了。不过目前调查呢却出现了新进展，内部发现变电站竟然出现了油压件，不排除是遭到人为破坏。航警目前正在搜证当中。3月11号晚间，桃园机场第二航厦大跳电，从行李场、出境大厅到美食街都漆黑一片，输送带也直接罢工，导致报道旅客大塞车。跳电主因原先是指向回路跳脱，现在却不排除遭到人为破坏。停电调查有初步结果，发现变电站出现油压剪，而内部电缆也有被破坏痕迹，目前不排除是有人蓄意破坏，试图用油压剪剪断电缆。机场公司也已经向航警局报案，交通部长王国材也回应桃机停电跟台电无关，但是变电室位置隐秘，就连工作人员也不一定知道。本局已针对现场遗留工具进行采证，并调阅相关监视录影画面，本局将尽速追查厘清是否人为蓄意破坏。当天从晚上7:05左右开始停电，还没搞清楚发生什么事，就突然闻到浓浓烟味，旅客一度以为是火灾。事后桃机解释，因为启动柴油发电机却没开抽风，才会弥漫大量浓烟，大约一个半小时后才恢复正常，让旅客虚惊一场。过往桃园机场跳电事故频传，甚至被笑称是机场日常，近6年至少就有6起事故。这回国门电力问题到底是设备老旧，又或是遭人蓄意破坏，恐怕都还需要全盘检讨。记者桃园综合报道。